哎呦，好多只哦，好多只的，好多只！哎呦！看妈妈带小朋友，来了！啊娘喂，这唔家具我拢带落来，带到要手物件进来。好迷你哦！哦，那边还好多只哎！哎，你看它抱小猴恐怖啊！够近的，你够近的看。来啦，阿健，我惊伊个咬着我那带来唔买啊！哎，很多只来，而且很乖啊。我看过有一个区块的以前猴子很少。你看母猴要飞着小猴子，好可爱哦！好可爱。看，飞小猴，小猴，你看。所以他不想要理人类，就是因为没有人想要喂他们，他们就不会想要。哇，不会想要找整群的嘞。在一个那个。